秘书长跟部长一起上 来。请秘书长跟陈部长。周委员好。这个两位啊，你知道说这个昨天马总统有去探视林益雄先生吗？好，那这个马总统在卡片上就写了说，我愿代表政府对你承诺啊，核四由国内外专家严格安检完成后，交由全民公民投票来决定他的未来。好，你知道总统卡片写的文字内容吗？知道，知道吧？是。好，那大概这个是。啊，刚刚林益雄先生刚刚也回应了一下马总统的卡片的一些字啦。哦，那我简单的就这个马总统的卡片的内容这个部分来啊，就叫两位哈。那卡片一个就是说，他当然是代表政府承诺了哈。那两个核心的一个议题就是说，那到底要不要停建？好，那另外一个就是说，要不要用公民投票的方式来做决定要不要停建嘛？大概是两个嘛。好，那要不要停建这个部分是我们行政院。可以来做决定了，行政院假如对于重大的政策有变更，可以来向立法院提出报告，那立法院来做这个议决，那或者是由立法院来做议决嘛。所以我要问的问题是说，那行政部门到现在，那核四要不要停建，还是继续新建？那么简单呢？我跟委员报告，其实总统所提的，包括院长谈的，其实都是依照立法院去年的这个党政协商的这个答案是一致的。也就是说，在核四本身上面的状况，还是要公安检查没有问题的时候，他在放燃料票之前，一定要经过公投。公投如果没有过，那当然后面这个本分就没有。这个是依照我问的问题很简单了，就是说你是否同意停建？行政院是否同意停建？那核市场不再运转？我问的问题很简单，你是否同意？当然，你提的这个问题，但答案就是依照这个去年党政协商本身在大院的这一个部分，当然一定要还是要经过这个把安全去做确定，完了以后经过一个公投，再做这一个后面的决定。好，那个部长，这个你不能说这个题目你不感兴趣啊。对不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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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你是内政部长，那我问你，你是否同意 ？OK，、委员报告，这个啊、停建，然后不再运转。我跟委员报告，这个第一个，我是学工程的，依我去啊这个核市场了解，他现在没有停建不停建，现在已经盖好了。盖好，还没盖好啊，现在还没盖好啊。其实盖好、还没有90几%而已、啊。不是，但所谓90几%是因为安检、所以你认为90几%就是盖好了、不是，他因为还没有安检，他那个90几%没有了。我看过工程进度了，90几%了。我昨天才问过原能会了。从花钱的角度，花钱的比例，因为我们讲工程进度，花钱还在追加预算啊，2800多亿啊。是从那个花钱的比例来看，那我问你嘛，我现在你只要感兴趣嘛，哈，那你工程看完，那你是否同意？停建那不再运转，你是否同意嘛？我现在问你啊，我现在没有停建的问题啊，因为现在已经盖好，就我的观点来讲，你们去年四月行政院就跟立法院要弄个题目要来公投啦。但是总统那个讲的，那我现在问你，你敢不感兴趣？好啦，我先问你，你敢不感兴趣啦？这个题目你敢不感兴趣啦？感兴趣。那你的态度是什么？你要告诉我啊。我是觉得我感兴趣，你是说我现在就问你一个问题，那么简单嘛？是对不对？你要告诉我说你安全的，我就赞成啊，安全。那以你现在的资讯嘛，你现在有最多资讯，你干过行政秘书长，然后你现在当内政部长啊，你最清楚啊。现在安全还没有完成、你都说工程完工啦、现在在安检呢、现在安检还没有完成啊，安全完成的确保无疑，我相信，我从工程的角度，我相信专业的人士。你赞不赞成嘛？赞成。你赞成吗？不赞成。所以你公投票，假如是去年国民党那样硬搞的话，你会赞成嘛？对不对？你国民党去年四月就在搞公投啊，你忘了？不是，那我们搞公投，现在大家都赞成要公投啊。那个部长，你不要这个，我先不跟你扯。去年哈，去年假如说按照国民党的党团提的案啊，那大概三个月就马上进行公民投票。那去年你赞不赞成？假如投票的话，你赞不赞成？去年我想因为七月了，假如去年七月了，按照国民党的进度嘛，因为他四月。啊，你赞成吗？我也是赞成啊，可是安检还没完呢。但是后来因为大家一直对啊，可是安检还没完，到现在还没完呢、那时候大家那你怎么解释啊？不是，那时候大家是想这个是一个政策嘛，到底要不要往前走嘛？那个部长，你恭维来天天特特，你知道吗？去年我再重复一次，去年的四月哈、去年的四月，当时核安检查还没完毕哦。
国民党的党团在立法院就强行要通过合适的公投提案哦。按照公投法的规定，大概三个月左右，你就要进行公民投票哦。所以国民党只要硬干，去年的七月就已经公民投票哦。你刚刚讲说你去年七月你会投公投的赞成票，当时还没完成安检呢，对不对？当时还没完成安检呢，你就要投票。但是我相信那个制度嘛。你相信什么制度？你相信什么制度？你感兴趣的题目，还没完成安检，政府就违反当时的承诺。去年七月你就要公投，对不对？你到现在你跟我讲说，去年的七月公投的时候，你会投赞成票。我相信现在严正华归所建立的这一套制度。部长，我只是要告诉你说，你们都是说一套做一套。去年没完成安检，你们要公投。你现在告诉人民说要完成安检之后，他要做公投。好了，那我再问你，假如完成安检，那你还是投赞成吗？完成安检，我会投赞成。你还是投赞成嘛？是，对不对？那秘书长呢？完成安检，你要投赞成吗？这个你相信吗？如果从你不要忘说，你不要忘记说你在新北市政府服务过、哦。朱立伦县长怎么讲哦？市长怎么讲、哦？我想跟你不要换了位置，换了脑袋哦。你怎么投？不，我绝对如果公安的这一个部分检查是合格的，我绝对投赞成的。你投赞成？那你显然跟朱市长的意见不同啊？不会啊，不是吗？没有合安、啊，朱市长说现在在讲合安，谁相信？你都忘了你的市长当时讲了什么？你又换了位置，换了脑袋。那我问你呢？公投降低门槛，朱市长主张赞成，那你的意见呢？不，你现在的意见呢？尊重他个人所提的、哦。你现在尊重他，所以他以前你的老长官，他有没有跟你讨论过以前要降低门槛的事？公投法要修法的事情？没有，都没有。没有。所以你以前的老长官讲的话，你现在就不甩？你现在是听新老板的话？没有，对不对？以前不是这样。以前的老板讲的话，以前老板讲的话，对和安大家都不相信，和安。连朱市长都亲自对外讲，然后他现在讲说要降低门槛可以考虑，那你现在说你又反对了，那你不是这有了新人就弃旧人，我没有说我反对，我尊重他提的这个部分，因为委员问我说他有没有跟我提公投法部分，我没有。第二个，所以你的老长官讲的话没有用。新长官讲的话才算话，不是没有用。我尊重他所提的意见，你要尊重嘛。我以前在新北，对嘛？你还是新长官讲什么，你是就什么嘛，一样的道理啊。这个安全本身上面的那状况还是两位，两位来，两位一起上来。是，我今天其实要告诉你，我本来是语重心长要跟各位讲，我们作为一个政治人物啦，我们作为一个公职，我们到这个政府部门来服务，我们不是说。只有凭长官的命令，我们不是说只有凭上级长官交代的这个任务，我们应该是要凭着说我们自己对于我们这一份工作的一个热爱，对于人民所托付给我们的责任来做我们有关的这个相关政务的一个推动。你大不了说长官的命令不符合背离人民的期待的时候，其实是我们应该要决定去留的时候，或者是说我们善尽我们的职责，跟我们的长官能够同样的能够向他反映有关一般民众大家多数人的一个意见。我过去在行政院担任过发言人、政务委员的工作啊，你们都忘了说啊，在新闻局，当时的新闻局那里讲了什么？你要告诉人民说我们政府做了什么。但是更重要的一句，当时蒋经国的训词，你要告诉政府人民在想什么。结果我们两位今天的所有的部会所长，一个换了位置换了脑袋，对不对？一个可以今天去打昨天这个自己的说法颠三倒四。我跟委员报告，我觉得这所以会让人家觉得说我们的两位所长。面对林益雄先生的一个绝食，表现得如此麻木不仁，不是跟江一华院长没什么两样啊？我对林益雄没什么两样啊？没有，对我对林益雄先生，我非常的、希望他不、要尊重身体，他不要去你做的事情啊，你的行为啊，但是你表现你的思想，我当然作为你的行为，你的行为你的行为表现你的思想嘛？不是你的行动可以有思想嘛？了解说到底你在想什么、啊？你也讲一套做一套啊，对不对？没有合安你也公投，去年也是乱搞啊，我对不对？你还是投赞成啊？工程人员我尊重。你现在跟我讲说合安你才公投，谁相信你？这套的制度对不对？
到现在核安都还没有公投，你进去还是投赞成票、啊、我相信这一套的制度，你相信这一套什么制度？这一套，林先生第二个问题在回应马总统。第一个问题有关是不是这个停建核四的部分，林先生讲得非常清楚，行政院可以做决定，这个是立法院跟行政院的事情，对不对？假如停建，要不要停建？怎么会像江院长所提的？这个还要所谓的这个啊，经过这个他没有办法用来他自己做决定，他可以做决定，他跟立法院就可以做决定。第二个，有关这一个是不是要以公民投票的方式来做决定？我请教各位啊，这个跟总统职责有关吗？这个、跟总统职责有没有关系？啊，要不要用公民投票的方式？跟总统的职责有没有宪法的职责有没有关系？不，这个是行政院依据这个去。我问你了，跟总统的职责有没有关系啦？你宪法懂不懂？有没有念？跟总统哪一条宪法哪一条规定总统跟核市场新建有关？你告诉我，你随便举一个法条。行政院的这一个部分是尊重立法院去年的这一个协商，按照那跟总统有什么关系？公民投票法跟总统有什么关系？来，部长你也一起答。你都做搞哎，你答。我啊，跟总统有什么关系？总统这样的回应应该是在回应大家的这样这个。我讲公投的门槛要不要降低，跟总统有什么关系？你告诉我。这个是、公投门槛，他作为一个总统，他就这个议题上他所表达的意见，他是个人意见还是总统的意见？他跟宪法赋予总统的职责有什么关系？他也是可以表达意见，他可以表达意见，所以跟总统职务无关。最后门槛要不要修，当然是大院的这个决定。他那跟总统有什么关系？我问你，他是个人表达意见吗？他是个人表达意见，不是总统的职责，是不是？但是他就、是不是啦？我问你是不是啦？我这个我不了解他，你怎么会不了解？你什么都不了解啊？你看我公投法到现在我都 不想问你，对不对？你怎么会了解公投法？那、你学工程的、你们两位都学工程的、我在这边再跟你讲是对牛弹琴啊。我要讲公投，我会跟张博雅主委讲，我不会跟你们两位讲。那我现在问你嘛，最简单的嘛，你宪法也学过啊，你不要说你要不要跟我说你宪法没学过啊？宪法总统的哪一条职责说总统跟公民投票法的修正门槛有关？你告诉我。他也是党主席。哦，党主席，所以他好，这个就是重点。这个重点就是他是党主席嘛，国民党的党主席，一党领政，跟江宜桦院长就决定公投门槛全国性不能降低啊，对不对？就决定公这个公投全国性的公投不能降低啊，尤其是个案更不可能降低啊，对不对？不是这样吗？你讲到最后，你说他是党主席，你讲到最后你说他是党主席，我们的政府体制啊被马总统破坏殆尽，他是总统，按照宪法是有关国家安全相关的事项，包括外交，包括国防，这个是总统的职责哎。有关公民投票到底门槛要不要降低，或者是公民投票法的修法，核四是不是要行建，这个都是属于行政院跟立法院的一个职责啊，对不对？结果你们的江宜桦院长自甘当傀儡，跑去跟总统这个听命总统的一个江宜这个主席的这个指示，马主席的这个指示，下令说核四门槛不能修。你下令说这个核四要怎么样怎么样，这个也是严重侵犯到整个宪法的一种逾越的一个本分了。所以难怪说为什么林益雄先生在最后批评马总统，你知道怕怎么批评吗？是难怪，难怪台大法律学院的院长所说，我们没有把学生教好。对啊，没有错啊，我也觉得说林先生讲得很中肯啊，讲得很这个很诚实啊，把学院长讲得很好啊，对不对？不是这样吗？你总统可以说决定公投的门槛吗？那你凭什么去代表政府承诺啊？你凭什么代表政府承诺说公投门槛不能低不能改？立法院不是政府的一部分啊？你凭什么承诺公民投票跟他有什么关系？他凭什么代表立法院啊？部长，他凭什么代表立法院？因为这个要立法院提案呢、他没有代表立法院，他不是立法院，不是政府的一部分，不是他、他凭什么代表政府承诺？他没有表达，他没有表达这样。他凭什么代表政府承诺说这个未来要交由公民投票来决定？是他讲的算话吗？他凭什么代表？他凭什么代表立法院？是不是因为他是党主席？因为现在我问你，他凭什么代表立法院呢、
他没有代表立法院，他说他代表政府，承诺他交由公民投票来决定，他凭什么代表政府？他讲这句话代表行政院吗？啊，行政院可以决定说公投谁来提吗？可以吗？所以公投有关提案的部分，就是立法院跟公民整个大家共同的参与啊，对不对？他凭什么代表说这个有关公民投票是由人民这全民投票、公民投票来做决定？他凭什么代表啦？我问你啦，因为他知道这个立法院有通过，什么时候有通过？什么时候有通过？我们国民党有提案一个，国民党什么时候有提案？不是被否决了吗？还没有提，还没有否决了。那退案呢？还没被否决，那案子都退回去了，你还在那睁眼说瞎话？他凭什么代表？凭什么代表政府？凭什么？是因为他当党主席，对不对？是不是这样？不然他凭什么？他是总统啊。他是总统，总统凭什么代表立法院？我哪不是国民党的党员啊？不是吗？不是这样吗？所以为什么去今天林益雄那么沉痛的回了马总统的这些话，对不对？自己都搞不清楚宪法上马总统自己扮演的角色，你不要再讲那什么诚信的问题了，不要再讲什么马总统诚信的问题，没有人会把马总统的这一个诚信呢，是把它当一回事了，不是这样吗？所以为什么我们今天大家在讨论说，你看从去年国民党就还没安检哦，就硬搞说要核四公投，你到现在你马总统在写了一个卡片，什么安检完交由公民投票来做决定，也不是他决定啊，对不对？除非你讲的、啊，就像你讲的、啊，他是党主席啊，以党领政啊。我们今天的国家体制为什么会混乱到这种程度？我们为什么社会对立这三十年应该要做解决的事情，到现在一直没有办法解决，就是因为马总统担任总统以来，以公投来玩弄公投嘛。所以林先生讲过很多次啊，公投促进会啊，核四公投促进会早就不提核四公投了，是先修公投法以后再说。所以我今天还是要很诚恳的呼吁两位啊，你两个都台湾人啊，这土生土长、受台湾这块土地栽培的政治人物、啊，我觉得坦白讲哦，因你们两位啊，这个李秘书长在小琉球，在屏东南部啊，我相信很多的乡亲都跟你们反映到说，整个台湾社会现在关心的到底是什么。我们今天假如说我们的政务官大家都是在服应这个体制，我们就沦为这个体制的一个帮凶。我真的坦白讲，从部长秘书长，我真的看不出来说你们对于这些人性关怀，对这些我们的这些土地的一个热爱， 我真的坦白讲，从你们两位身上我看不出来。你们进入体制太久，你们就变成官僚体制的一部分。我坦白讲，你们两位的背景都一样，这种还在跟刚刚上一位质询的委员在一搭一唱，在讲所谓这个什么消防法那种层次那么低的一个，这听着就好笑的一个问题，我们两个还在认真在那边在打，从来不会去关心到说今天林先生绝食所凸显的他所代表的一些深层的一个意义到底是什么？今天谁会愿意为了他自己的一个身体去伤害他自己？更何况他是基督徒，不是这样吗？你们两位是不是基督徒？不是。